人都有人讀，但係呢個字唔係撮，唔係絕，係咄，咄咄逼人先啱啊！絕對唔係前仆後繼。呢個字係讀父親嘅父，第六聲，夫婦父父父父啊，前赴後繼先啱。前面嘅倒下了，後面嘅緊跟上嚟啊，形容連續不斷地英勇鬥爭，唔係眾目睽睽啊，係規矩嘅規，第一聲，眾目睽睽，眾目睽睽，係弄巧成拙。好多人會讀摩拳擦掌，唔係，係魔啊，魔鬼個魔，摩拳擦掌啊，唔係濫竽充數，唔係濫竽充數，係濫竽充數。别他妈动不动就抑郁，你抑郁个鸡毛啊！春风十里，不如取悦自己。你不喜欢的人肯定不是好人，不喜欢你的人怎么可能是好人？如果一个人讨厌你，那是他的问题；如果一群人讨厌你，那是他们串通好的。能怨别人的事，就不要去怨自己。别跟我谈什么个人素质，因为我根本没有。礼貌虽然很宝贵，但有些人他真不配。如果有人欺负你，你就给我使劲往回怼，怼得他发懵，怼得他发疯，怼得他两眼冒金星。别想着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，化到卵巢叫囊肿，化到乳腺叫增生，化到膝盖叫痛风。你就记住，素质低一点，快乐多一点，自私多一点，欢乐更明显。都是头一次做人，凭什么要委屈自己？我二大爷曾经说过，活着本来就不容易，千万别再折磨自己。